晚上10点，女生寝室中，我和李莹面对面坐在桌子旁，桌上铺着一张白纸，纸张左右两边各写着2个字：是否。我们2人手背交错，中间夹着一支红色的铅笔，垂直于桌面。李莹看向我，深吸一口气：“乔乔，准备好了吗？”卡。那个，乔墨雨，你先过来一下。导演忽然喊停，我放下手里的笔，满脸不解地走过去。怎么了，导演？是我表情没做到位吗？导演尴尬地低咳一声，从身后推出一个长相艳丽的年轻女生，她叫叶然，今天这戏就让她上吧。那个，你收拾收拾，先回去休息，明天我叫财务把账给你结一下。我诧异地瞪大眼睛，啥意思？不是你们请我来的吗？我叫乔墨雨，是南疆大学的大3学生，也是当代唯一的地师传人。地师，古代又指风水先生。俗语有云：1等地师官星斗，2等风师巡水口，3等先生满得走。现在行走世间的，大多都是普通的风水先生。能掌握观星旺气之术的，古代都在钦天监任职，效命于帝王家。我乔家祖上便是钦天监监正，也是世传的封门门主。前段时间，周导打电话联系我，说他们在拍一部校园灵异片，邀请我出演其中一个女配乔乔。按照剧情，乔乔会和室友一起玩笔仙，然后召唤出一只恶鬼，第2天就惨死在宿舍床铺上。这个角色戏份不多，但是周导心头很不安。为求效果真实，这次剧组选的拍摄点是一所废弃学校，以前真出过人命的。而请笔仙的流程，也特意请教过相关大师。乔大师，我怕女演员出事，你来这坐镇，我就安心多了。周导软磨硬泡，我好不容易才答应他的邀约，特意向学校请了1周的假，现在说不演就不演了。我是你们周副导请来的，他没跟我说不演呢。我皱着眉头，站在旁边的叶然立马翻个白眼，嗤笑一声：“哟，你也说了是周副导了，这里总导演最大。现在总导演让你走，你还不走？等等吧，我先给周导打个电话。”看我掏出手机，总导演不耐烦地啧了一声：“给你脸不要是吧？就是啊，死皮赖脸待在这干嘛呀？想多要点钱吧。你们这种人我见多了，见了一点机会都扒着不放，也不知道怎么拿到的这个角色。”叶然翘着兰花指，推了下鼻子上的太阳镜。总导演忙安慰他：“没事，小叶，犯不着跟这种人生气。你先上，灯光、摄像准备，我还要再说话。”总导演狠狠瞪我一眼，伸手朝外一指：“乔墨雨，你在胡搅蛮缠，信不信我让人把你丢出去？行，好言难劝，该死的鬼！你拍，你拍！”我不再阻止，提着背包走到旁边，找到一个合适的位置，然后拖了把椅子过来，坐在那里看好戏。叶然扭着腰走到李莹对面坐下。导演正准备喊开拍，他忽然举起手，侧过身朝镜头挥了挥：“等一下呀，导演，我不能拍右边侧脸呀，我左边脸比右边好看。这样吧，我和李莹换个位置。”叶然东墨迹西墨迹，提了一大堆要求，好不容易正式开拍，他的肢体动作特别僵硬，导演喊卡了好几次。第4次拍摄时，叶然表现比之前好了许多。导演刚松口气，旁边桌子上忽然响起了刺耳的铃声。铃铃铃！导演吓得从椅子上跳起来。草，谁在这放的闹钟？导演旁边的小桌子上放着一个粉色的兔子闹钟，
指针滴答，指向11点。我走过去按下闹钟，满脸严肃。这是我放的，子时到，厉鬼叫，笔仙照我镜中照，过了11点，笔仙照出来的就不是普通的恶鬼，至少是厉鬼级别的。都别拍了！现场静默片刻，叶然忽然拍着桌子大笑起来。不是，导演，你们哪里找来的神仙？他是不是有病啊？导演一脸头疼，伸手揉搓眉心。服了老周了，来个人，把他给我带出去。这破闹钟拿出去丢了，怎么想的？在我桌上搁个闹钟。小赵呢？你这个助理是吃干饭的，也不看着点。助理小赵忙点头哈腰，给导演道歉，然后一手拿着闹钟，一手扯住我胳膊，拉着我朝外走。乔墨雨，姐，我喊你大姐行不行？别添乱了。小赵把我推出门外，我不肯走，凑在门边朝里看。拍摄地点是2间打通的女生寝室，一边站满了灯光摄像和各种工作人员，另一边靠墙角摆着2张上下铺。中间的4方桌前，叶然和李莹手背交叉，正在完成笔仙最后的仪式。2人低头默念：笔仙，笔仙，你是我的前世，我是你的今生，若要与我续缘，请在纸上画圈。话音刚落，窗外忽然一阵阴风扫过，窗帘被风吹得鼓起。片刻后，风势停歇，窗帘落了回去，可是却鼓起一小团，就好像后面站了个人，现场的人却一无所觉。叶然和李莹全神贯注盯着手中的笔，笔尖不受控制，慢慢在纸上滑动。刚划出一横，叶然惊叫起来：“我没动！我靠，李莹，是你动的吗？可是你的手指很放松，我没感觉到你使力气了。不会真的是笔仙吧？卡，那个小叶呀，台词说的不错，就是这个眼睛瞪得太大了，有一点点夸张。我们收着点，再来一遍。”2人把仪式又做了几遍。在做第4遍的时候，头顶的日光灯忽然跳了一下，旁边摄影器材的打光灯也砰的一声熄灭了，整个拍摄现场都陷入一团彻底的黑暗中。怎么回事啊？一个个都是废物，屁点事情都做不好，场务。去检查一下线路，导演开始发火骂人，人群顿时一阵骚乱。场务赶紧跑到外面去检查电闸，几分钟之后，房内的灯又亮了起来。导演压着火气，继续拍摄。咦，小叶人呢？导演怒气冲冲地把手里的台本砸到桌上。这大小姐在搞什么？还能不能拍了？都愣着干什么？快去找人啊！助理小赵急匆匆地要往外跑。门口一个工作人员弱弱地举起了手：“我刚才就站这里，我发誓，除了去检查线路的，刚才一个人都没从这里出去过。叶老师肯定还在房里。”导演都快气笑了，耸着肩，2手摊开：“搞什么？玩捉迷藏吗？很好玩吗？”他在屋子里看了一圈，看见窗帘后的鼓包，冷笑一声，大步走过去，伸手把窗帘用力一拉。叶然，你搞什么飞机啊？窗帘后站着一个女生，长发披肩，穿着白色睡裙，背对着我们，把头抵在墙上，一下一下把头往墙上撞，嘴里还在小声的喃喃自语。导演吓一跳：“李莹，你神经病啊？你躲这干嘛？”李莹抬起头，满脸迷茫：“啊，我也不知道。”导演翻个白眼，气得不知道说什么。助理小赵在身后喊：“导演，叶老师在这。”墙角的床铺上，背朝众人躺着一个女生，长长的头发海藻般铺在床上。导演眉头紧皱：“
叶然，你跑床上干什么？下来！导演喊了几句，叶然却躺在那，充耳不闻，一动不动。不是他不想动，而是他被人按住双手，动不了。其他人都没有看见，在床铺里侧还躺了一个男人，他紧紧搂着叶然的腰，压住他的手臂。叶然闭着眼睛，眼球剧烈颤动，很明显的鬼压床症状。这厉鬼果然是上了道行，屋子里这么多人，阳气充足，他就敢出现。我盯着那厉鬼看，他仿佛察觉到什么，朝我的方向看了一眼，惊讶地缩回手。他这一松，叶然马上就醒了。他揉揉发酸的手臂，一脸迷茫地翻身下床。导演，我怎么睡着了？导演没说话，脸色很难看。过一会，不知道想到什么，伸手摸了摸自己颈间挂着的十字架。行了，休息一下，拍摄继续。叶然，我最后劝你一句，真别拍了。我抱着胳膊靠在门口。两个女演员已经做了好几次笔仙的仪式，墙角摆着2张上下铺，床上的被子都高高鼓起，两边窗帘也无风自动，不知道藏了多少鬼。再召唤下去，到时候厉鬼一多，收拾起来是个大麻烦。而且叶然是这个仪式的主导，这些鬼都会跟在他后面，那么强的煞气，他会没命的。叶然嗤笑一声，翻个白眼，捏着嗓子说话：怎么，换你拍呗？你是大师，你拍就没事。我们这种凡人承受不了这种角色，你都是为了我好，我怎么这么不识好歹呢？我点点头。对呀，你能有这个觉悟就好。叶然，我呸，年纪不大，心眼倒不小，为了抢戏什么借口都能编啊。叶然没把我的话当回事，拍摄继续进行。他和李莹回到桌旁坐下，很快两人握着的笔开始缓缓滑动，摄像机对准桌面拍摄，白色的纸张上出现了一个大字：滚。导演面色扭曲，咔，什么意思？剧本里让你们写的是死字，画个滚字干什么？李莹尖叫一声，丢下笔。不是我写的，我刚才根本没用力，是笔仙写的。他叫我们快走，其他人都看不到。那个男鬼站在李莹身后，握着那支笔，挑衅地看向我的方向。他个子很高，脸上烂了一半，左眼球只剩一个黑乎乎的洞，有虫子不断在洞里蠕动。我嫌弃地转过脸，有意思，这是在叫我滚。李莹这一叫，引得其他工作人员也纷纷尖叫起来。小赵面色惨白：导演，这地方有点邪门，让乔墨雨来看看吧。周副导说他是很厉害的大师。还不等小赵说完，导演重重拍了下桌子：你们一个两个都商量好的吧？李莹，你搞这一套就是要让乔墨雨拍这个角色对吧？我告诉你们，谁他妈都别给我耍心眼，再提乔墨雨都他妈给我滚。导演是 ABC， 从小在国外长大，信奉基督教，根本不信玄学这一套。之前剧组的各种传统仪式都是周副导在主持，他也愿意入乡随俗。可现在周副导有事离开剧组，他就懒得配合了。李莹委屈的要哭，却又不敢得罪导演，只能咬着唇：对不起，导演，再拍一次吧。我站在门外，看得一阵无语。这还是第一次，鬼和人一起叫我滚，赚点钱真是不容易呀。拍摄继续进行，两个女演员又重复了好几次召唤笔仙的仪式。很快，屋子里阴风四起，墙角的2张上下铺上，被褥都鼓成一个包了。每拍一次，就会召唤出一个恶鬼，
等屋子里阴气超过阳气，到时候用不着抹牛眼泪通灵，所有人都能看见鬼了。我对这一幕很期待。时间1分1秒过去，指针指向12点，屋子里的空气黏腻沉重的让人烦闷。终于，砰的一声，灯泡又灭了。等灯再亮起来的时候，我一脸兴奋地探头看去。想象中群魔乱舞的画面没有出现，屋子里安安静静，依旧只有节目组的工作人员，一个恶鬼都没有。只是所有人都表情诡异，盯着床铺的方向看。只有导演看着镜头，气得尖叫。叶然呢？叶然怎么又不见了？小赵伸手捂着嘴巴，脸色惨白，拍了拍导演的肩膀，指向墙角的方向。我转头一看，只见墙角的床铺底下躺着一个人影，一双惨白的脚，穿着粉色拖鞋伸在外面，脚边一大滩水迹。现场一下子就安静下来。就这么几秒钟的功夫，叶然居然悄无声息跑过去躺到了床底下。导演握紧胸前的十字架，伸手比划几下，喊着让叶然快出来。喊了几句，叶然都没有反应。导演嘱咐小赵去把他拖出来。几个场务走过去，拉住叶然的脚踝，把他朝外拖。叶然依旧躺着一动不动，可是那2个人高马大的场务却怎么都拖不动他。导演拉不动。导演吞了口水，色厉内荏地喊道：“拖不动就再上几个，喊我有什么用？”2个摄像大哥也上了，4个人一起拉着叶然的腿朝外拖，可叶然依旧躺在床底，纹丝不动。大家更害怕了。摄像大哥向后退了2步，哀求导演：“要不让乔墨雨来看看？”闭嘴！导演狠狠瞪他一眼。他刚刚才说让我滚，现在又叫我回去帮忙，肯定拉不下脸。导演摆摆手，示意助理小赵蹲下来。是不是被什么东西勾住了？你钻进床底去看看。小赵，啊，还不快去！导演用力推了小赵一把，小赵一个滑跪，抱着膝盖倒在地上。哎呀，导演，我扭伤脚踝了，动不了。是，你们这群废物！导演深吸一口气，几个箭步走到叶然旁边，蹲下身往床底看去。导演，床下面有啥？所有人都紧张期待地看向导演。导演直起身子，双眼发直，吐了口气，然后又深吸一口气，趴下去看，如此反复3、4遍。我看笑了。导演，你学游泳啊？搁这换气呢？乔墨雨，那个你过来一下。导演朝我挥挥手。我摇头，我过不来，我腿断了。导演瞪着眼睛，双手叉腰。你现在还是剧组人员，就得听我的。你赶紧把叶然弄到我旁边来，不然我扣你工资。行？这可是你自己说的，把叶然弄到你旁边是吧？我撸起袖子，听话地走到导演旁边，然后跳起来，在他屁股上一个飞踹。啊！导演惨叫一声，身体飞起来，一头扎进床底，趴在叶然旁边，2个人整整齐齐躺成一排。啊啊啊！导演又接连发出几声完全变形的惨叫，像被掐住脖子的公鸡。很快，他就被人捂住了嘴，惨叫声成了呜咽声。所有人安静如鸡。过一会，小赵躲到我身后，嗓音发颤：“乔墨雨，床下到底有什么？导演他们会不会出事啊？”“没事，被鬼压身，顶多倒霉个10年8年的。”我不以为意地摆摆手，然后从包里拿出铜钱和令旗，开始摆封魂阵。封魂阵是茅山第1代掌教邱同生真人发明的一种阵法，
依据17枚通妹沾了童子霉的古代铜钱，在地上伪造一个小漆棺。钱经万人手，阳气很重，加上童子霉、童子血，便能起到抑制阴气流动的效果，把冤魂困在阵内。布置好这一切，我在地上弹了一条墨斗线，又摆上一条染过公鸡血的红线，把工作人员拦在另外半间屋子里。公鸡血阳性最烈，墨斗代表规矩，墨斗线蕴含正气，最是辟邪。这2条线一画，这些鬼物就不敢轻易越线去害人。待会无论看到什么，不要跨过这条线，也别乱跑，死了别怪我。然后我大步走到墙角的床铺旁边，把床板掀开，床底的东西暴露在众人的视线中。叶然躺在地上，2个女鬼一左一右按住他的手，还有一个小鬼骑在他脖子上，伸手捂着他嘴巴。旁边的导演就更离谱，他脸朝地趴着，身上叠罗汉一样趴了2个鬼。在一片惊天动地的尖叫声中，我抬手把那2个鬼甩开，然后又把叶然身上的小鬼揪下来。2人面色惊恐，撑着身体坐起来，大口大口喘气。竞价开始，我今晚只能救一个人。导演，请什么价？叶然，10万。呜呜，乔大师，我就这么多钱了。听清他的嗓音，我大吃一惊。你不是叶然？女人把长发撩到耳后，仰起脸。我是摄影师助理姚明芳啊。小姚，你为什么穿叶然的衣服啊？我百思不得其解。这件白色连衣裙是叶然刚才穿的，就这么一会功夫，姚明芳就换上了叶然的衣服，被鬼压在床底。那真正的叶然呢？去哪里了？我正在沉思，旁边的导演忽然发出一声惨叫。之前见到的那个男鬼，一手掐着他的脖子，把他缓缓举到半空。导演不停地挥手，看向我的方向。救！我把姚明芳带回墨斗线后，让他和剧组其他人站在一起，这才慢悠悠地举着桃木剑走过去救导演。连同窗帘后面，屋子里一共有7个鬼，除了那一个成年男鬼和小鬼，其他的都是学生模样，有7孔流血的伸着舌头的，也有全身血肉模糊的。剧组工作人员中胆子小的，已经翻着白眼昏倒在地。我一剑刺向那个男鬼后背，男鬼嘶吼一声，把导演甩在地上。导演尖叫着，连滚带爬地扑过来，抱住我的大腿。乔墨雨，乔大师，救命！我从包里掏出7星剑，指给导演看。大的这把叫7星剑，2万1剑；小的桃木剑1万1剑。我出手向来是这个价格了，中不中？男鬼狰狞的吼叫，猩红的舌头伸出来2米长。导演惨叫一声，忙不迭点头。可以，钱都是小事。我眼前一亮，你等着，我这就把他给切片了。2万、3万、5万、38万。这几个鬼虽然难对付，但我装备带的全，其他工作人员也配合地躲在旁边，没有添乱的。全神贯注之下，这几个普通的恶鬼根本不是对手。眼看着那个男鬼已经被我打得阴魂缥缈之际，窗户忽然发出一阵脆响，咚！一块石头用力砸向窗户，哗啦一声，整扇玻璃窗成了碎片。我摆在窗台上的铜钱和令旗被砸飞了，封魂阵有了缺口，那几个鬼迅速冲到窗边，消失不见。我扑到窗边一看，一道黑色的人影消失在楼下茂密的树影中。导演瘫软在地上，见到屋子里的鬼都离开了，这才反应过来。他伸手抹了把头上的汗，带着哭腔道：“
乔墨雨，叶然呢？快把叶然找回来！他不会被那些厉鬼吃了吧？他爸是我们这部电影的投资人，要是他出事，我就完蛋了。我皱着眉头，看向躲在角落里的姚明放。说说，你为什么穿叶然的衣服？乔大师，我一直穿着这条裙子，之前还穿着外套，你们没注意。后面停电了，我就把外套脱了。负责采购服装的工作人员和姚明芳是好朋友，这裙子款式好看，质量又好，他们当时一起买了好几件。姚明芳日常也穿着。这么说来，刚才灯光又亮起的时候，叶然就已经失踪了。只是他原本应该就在这房间附近，现在耽搁这么一会功夫，也不知道被人弄哪里去了。刚才那个黑衣人砸的那一下，明显是在救那些鬼物。他是隐藏在剧组的工作人员，还是原本就躲在这废弃学校的，把叶然带走，究竟有什么目的？这所荒废的学校是个规模不大的中学，2栋教学楼，2栋宿舍楼。我们在其中一栋宿舍楼拍摄，剧组上百号工作人员都住这里。另外几栋还是维持之前的样子，陈旧荒凉，墙壁上爬满了藤蔓。现在叶然失踪，导演发疯一样，把所有人都喊起来，几个人一组，要把整个学校翻个遍。我及时阻止了他。刚才那几个鬼你也看见了，这么多人分散出去找，又有人出事，该怎么办？责任你担。导演愁眉苦脸，薅着自己为数不多的头发。那怎么办？乔墨雨，乔大师，你有办法吗？我举起2只手，大拇指和食指疯狂摩擦，一边搓一边给导演使眼色。办法吗？自然是有的。导演肃然起敬，站在旁边一脸严肃地看着我，不说话也不动。我搓了一会，他还是没反应。旁边的小赵低咳一声，正要说话，导演伸手一挡，退后，别打扰乔大师做法。小赵替我翻了个白眼。导演，刚才你也看到了，乔大师抓那几个鬼有多费力。听说他们这一行，耗费一点元气都要花很大代价才能补回来的，总不能叫他白干活吧？还得是你啊，小赵，真上道。导演恍然大悟，2手用力一拍。是，那肯定不能让乔大师白辛苦。钱叶然家有的是，他们家就这么一个宝贝女儿，这怎么着也得。导演试探性地看了我一眼。500万，我嗤笑一声。什么钱不钱的，我和那孩子有缘。我带着导演回到刚才那间拍摄的寝室，导演着急地在屋子里走来走去转圈圈。乔大师，你什么时候开始找？我伸手一指桌子。急什么？先问问笔仙。其实请笔仙是我国最古老巫术之一伏击的简化版。伏击又称飞鸾，是用特殊的秘法把自己身体的窍门打开，然后让鬼神进入自己身体控制手写字，以此达到占卜的目的，和东北的出马仙也有点类似。不过太上天坛玉阁载，一切上真天仙神将，不复生人之体，若折复人语者，绝是邪魔外道，不正之鬼，多是土地及司命能作此怪。刑法之事当审查之，真仙神将不复人体，所以东北出马仙请上身的都是动物所化的妖，而正统倒是因为常年习道，心正清明，伏击请到的多为土地司命。普通人招到的就大多是在民间游荡的邪神恶鬼了。这种巫术流向民间，对很多一知半解的人造成了巨大的伤害。现在校园里流行的笔仙、碟仙、快仙等，都是伏击的不同表现形式，绝不能轻易尝试。
我重新摆好法坛，去楼下找了一捧细土，摆在法坛前上香诵念完毕，再把那捧细土撒在纸张上。正经的伏击要用细沙、木盘、基笔、Y 字形的特殊木架，不过现在这些东西都没有，只能先搞点细土试试看，能不能请到土地。伏击要有正鸾、副鸾各一人。我拿起香，在导演身上绕着转了3圈，让他坐在刚才李莹坐的位置上。我们2人夹着笔，我低头念咒。很快，我整个人进入一种很玄妙的状态，意识恍惚，神志不清，但是手却不受控制，在沙盘上滑动。这种状态只持续了几秒，我睁开眼睛，看见沙盘上写着3个阿拉伯数字103。导演小心翼翼地开口：“乔大师，这是啥意思？”我站起身，走回法坛旁边，重新点了3炷香。应该是103宿舍或者教室，我去找找。乔大师，我跟你一起去，不然我不放心啊。导演死活要跟我去，我本来想拒绝，想到刚才楼下那个黑影，又改了主意。我做这一行这么多年，各种妖魔鬼怪都见过，其实鬼不过是怨气所化，我有的是法器对付他们，怕就怕碰到的是人。人是万物之灵，大部分道术法器对人是起不了什么作用的。哪怕雷击木里的天劫令能令妖邪魂飞魄散，但也只是让人大脑短暂的疼痛麻痹，没有什么实质性的损害。所以鬼魂想投胎做人，妖邪拼了命也想修炼成人，那一层肉体凡胎是对魂体最大的保护壳。对上野鬼，这些人只会给我添乱，可收拾坏人的话，明显是人多力量大。导演说助理小赵练过空手道，不只是他助理，还兼职保镖，我就把他们2个都带上了。我在剧组住的宿舍楼外布置了一个阵法，让导演把其他人看好了，一个都不许出这栋楼，不然出事不管。工作人员之前就见了鬼，吓得不行，巴不得都躲在房里，倒给我省了不少事。安顿好众人，我背起包，打着拼夕夕买的激光炮手电筒，带着他们2人走进夜幕之中。学校环境落后，教学楼之间并没有铺设地砖，而是普通的泥地，现在都长满了半人高的野草。在万籁俱寂的夜色中，时不时传来此起彼伏的虫鸣声。我一连搜了2栋楼，并没有发现什么特殊的地方。直到最后一栋教学楼，这楼在学校最北端，围墙后面就是连绵的大山。我打着手电走到楼下，就感觉到不对劲了。这边特别阴冷，初秋的天气，我穿着薄外套，手臂上一层鸡皮疙瘩，而且手电筒的照射范围忽然就小了很多，墙角的黑暗连强光都穿不透。我打着电筒寻找103教室，令人意外的是，这教室的编号是直接从104起跳的，最左边是104，一直到尽头的109，6间教室，我走了2遍，都没有看到103。乔大师，你请的那个笔仙会不会写错了？不是103，而是108，有没有可能他年纪大了，手抖？我翻个白眼，从口袋里掏出雷击木令牌。这话你等下亲自问问他。五雷号令，一道拇指大小的雷光闪过，果然104旁边的黑雾散去，露出一扇锈迹斑斑的铁门。导演和小赵齐齐惊叫一声。导演一脸垂涎地看着我手里的令牌。乔大师，你这是什么高科技装备？小赵满脸崇拜。这是不是传说中的什么掌心雷呀？
牛逼呀，我操！他一边说，一边掏出手机对准我。乔大师，你再来一遍，我想发给我妈看看。我温柔地打消了他的念头。滚！这建筑物原来是一栋 L 型的楼，在夜色中看不明显。104左边拐个弯，还有3间教室，只不过都被那扇铁门挡住了。有人在这养鬼，还布置了鬼打墙。正常人走到这里，习惯性会在走廊上反复转，根本不会注意到104左手边的铁门。我推了一下铁门，锁得很牢，推不动。不过这门栅栏之间缝隙还挺大，我直接伸手进去，把门打开了。我用手电筒照了下地面，地上布满灰尘，但是有一串清晰的脚印，一直延伸到103教室门口。叶然估计就被藏在教室里。导演深吸一口气，妈的，待会让老子揪到是组里的哪个王八蛋，我屎都给他打出来。小赵摇摇头，不是咱们组里的，我刚统计过了，剧组所有演员和工作人员一个都没少，说不定是什么疯狂的粉丝混进来把人带走了。疯狂的粉丝不知想到什么，导演脸色一白。操，那他不会对小叶？导演着急忙慌地扑过去，一脚踹开房门。房门打开，看清里面的景象，我大吃一惊。这居然是一间布置整洁的卧室，墙角摆着2张钢丝床，被褥胡乱地堆着，旁边餐桌上还倒着几个啤酒罐和几盘吃剩的菜。看这布置和陈设，有人在这住了很长一段时间，比我们剧组进学校更早。导演翻箱倒柜，把柜子床铺都找了一遍，可就是找不到人。会不会是从后窗跑了？导演跑到后窗去看，却发现窗外装了防盗窗。这栋楼1楼的窗户都有防盗窗，根本出不去。我看了眼沙发前灰扑扑的地毯，走过去把地毯掀开，露出一个漆黑狭窄的洞。我拿手电筒照了照，洞口狭窄，摆着一架梯子，大约有2米多高，里面黑漆漆的一片，什么都看不见。半夜3更，又是在废弃的学校里，这样一间地下室，谁看了都要心里发毛。导演犹犹豫豫地站在洞口，朝下看了一眼。算了算了，投资人可以再换，我和叶然爸爸其实没这么熟的。哦，那你们自己回去吧，刚才怕吓到你们，我没说。路上草丛里躲着好几个鬼，我朝洞里丢了张符纸，符纸燃烧，发出惨白色的光，在空中飘飘荡荡打着旋儿。这是一张敕令符，敕令符咒又称观其命令，以前古代行军打仗时发布的条例，天然蕴含规则之力。道教的敕令，明可以役龙虎，幽可以摄鬼神。我这符上写了敕令主感邪灵，不得近身，以防我爬梯子下去的时候被那些鬼物偷袭。不过符纸只防鬼怪，不防恶人。我留了个心眼，一脚刚登上梯子，就速度极快地转身往前一跃，直接跳到地上。这一跳，正好撞上一具坚硬的身体，对方顿时发出一声惨叫。原来我一手举着手电筒，刚好砸到他鼻梁上，手电筒掉在地上，我不敢去捡，抹黑一顿王八拳。那人闷哼2声，很快就转身跑了。导演从洞口探出一个头，战战兢兢问道：“乔大师，发生什么事了？”我没理他，捡起手电筒，朝周围照了一圈。四周的墙壁坑坑洼洼，都是铲子砸在上面的痕迹，而且这痕迹格外眼熟。我心中已经有了一个大胆的猜测。导演和小赵犹豫再三，
还是不敢自己回宿舍，又不敢独自在房里待着。两人沿着梯子下来，见到这狭长幽深的地道，又开始打退堂鼓。要不，我还是回房里待着吧。算了算了，我还是跟着乔大师吧，跟着乔大师安心点。赵，要不我们还是回去吧。导演前一脚后一脚，一个人在原地跳恰恰。这一抬头才发现，小赵已经跟着我走远了。啊，乔大师，小赵，等等我呀！我举着手电筒走了大约几十米路，前面出现了一个女人。女人穿着古装，半倚在门后，一只手搭在门上，眼睛直勾勾地盯着我，嘴角露出一丝渗人的笑意。啊啊！小赵歇斯底里地尖叫起来，转头就跑，一头撞上导演，两个人倒在地上继续尖叫。我捂住耳朵，走过去踹他们两脚：“闭嘴，都别吵了！你们仔细看看，那是一幅画，这是宋金墓葬礼非常流行的妇人启门图，多画于木门上。只不过这幅画是立体的雕塑，在这漆黑的地道中，不仔细看，像真的一样。我果然没猜错，这下面是一座古墓，也只有盗墓贼才会守着盗洞，住在这上面。不知道花了几年时间才挖通这个地道。”小赵大着胆子走过来，盯着那木门看了一会，疑惑道：“学校下面怎么会有墓呢？很正常，很多学校都是建在坟堆上的，这已经是高校之间心照不宣的秘密了。学校、公检法机构，阳气最重，以前的乱葬岗、死人堆，拿去卖地也没有人要，只有这些机构才能镇住这么强的阴气。而这种大规模的坟地，为防尸变，风水大都选得不错，下面再有古墓的概率非常大。”小赵恍然大悟：“我查过这个学校的资料，3年里死了6个人，家长根本不敢送孩子来上学。再加上这位置也偏，农村孩子少，后面就慢慢荒废了。难道都是这古墓里的鬼干的？”我神色复杂地摇头，伸手摸上木门。人心比鬼可怕多了，这么久远的墓，里面的人早投胎去了。我估计那些死人的事情都是盗墓贼搞出来的。我在木门上摸索一会，岸上一处凸起，很快木门朝两边打开了。墓室门口的女子笑盈盈的，手搭在门上，仿佛在欢迎我们进去。导演伸手挡住眼睛两边：“不要看我，不要看我！”扑哧，寂静的古墓中仿佛传来一阵轻笑声。导演浑身打个哆嗦，恨不得贴到我身后。“乔大师，我好害怕。这座古墓规模不大，两旁的墓道上都是划痕，路上还有几个摔得粉碎的花瓶，已经遭到了严重的破坏。”我打着手电筒，沿着墓道走了几圈。这是一座非常典型的回形墓室，四周一圈墓道，中间分左右侧室和主棺室。两边侧室的陪葬品基本都被拿光了，主棺室里的棺椁也被打开。可奇怪的是，并没有发现叶然的踪迹。我们走回墓室门口，我从包里掏出寻龙尺，导演站在旁边，一直不停地挠后背。痒死了！这古墓里咋也有蚊子？小赵走过去掀他衣服，哪来的蚊子？是不是被啥虫子咬了呀？我抬头看了一眼，倒吸一口冷气。只见导演的后背上密密麻麻爬满了黑色的长发。我迅速捻起一张符纸，丢到他后背，那些黑色长发一触即燃，触手一样缩回去，沿着地面退回墓室门口那个古装女子身上。我冷笑一声，掏出七星剑扑上去。早就看你不对劲了，哎呀，你好凶啊！人家好害怕，
女人朝旁边一闪，避开了我的剑。导演瞪大眼睛：“活的？啊，鬼呀！”导演和小赵连滚带爬避到一边，我和那个女鬼缠斗在一起。她的长发是最灵活的武器，角度刁钻，一下就把我手里的七星剑打落了。我眼尖地发现，长发中间有一条隐隐约约的红线，我这才后知后觉地反应过来。聚阴阵，山南为阴，水北为阴，湿地为阴，取三阴之地的土做雕塑，再以纯阴之血浸泡，摆入聚灵阵图，就能把周围的阴气都调动起来。刚才那几个鬼物，怕是都在这个女鬼体内了。这座墓地位于山南，本就是处阴地，源源不断的阴气为这个女鬼所用，根本打不死。看我一直处在下风，导演都快哭了。乔大师，我来帮你。小赵听了，也一撸袖子，正要冲过来，导演已经摆好架势，两手一拍，一边跺脚一边喊：“乔大师，加油！乔大师，加油！”小赵，帮忙一起喊啊！一束长发缠绕在我腕间，我盯着那个女鬼，轻笑一声。聚阴阵是个好阵法，不过它最厉害的一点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女鬼不明所以地看着我，我结了个手印，开始念咒：太上台星，应变无停，驱邪附媚，保命护身，智慧明净，心神安宁，三魂永久，破无丧清。这是道教8神咒之首的静心神咒，能排除杂念，安定心神，有保护魂魄的作用。原先的厉鬼早就丧失神智，只有一团恶念，凭本能伤人行事。现在聚阴阵把这些鬼物都聚集起来，也会把他们最后一丝潜藏在体内的意念聚集，用静心咒巩固这团意念，能让他们短暂地恢复生前的意识。果然，女鬼的脸产生了变化，之前那个男鬼的脸仿佛要从里面冲出来。张扬，你在干什么？他还是个孩子啊，你别发疯了。发现古墓肯定要上报给政府，你杀了他有什么用？我不会看着你乱来，然后又变成了一个小女孩的脸。老师，不要杀我，不要杀我！几张脸在黑雾中扭曲翻滚，狰狞的嘶吼。张扬，拿命来！往日的画面在雾气中浮现，原来这个叫张扬的，以前是个道士，后来不知道为什么不干了，在学校当保安。介绍他来当保安的是学校老师张斌，也是张扬的亲戚。一场暴雨，学校后山塌了。张扬在清理现场的时候，发现了一个古董花瓶的碎片。他本来就懂点风水，立刻敏锐地察觉到这里有座古墓。张扬偷偷挖地道，无意中被一个女生发现，张扬就杀了她。张斌要去告发，他连张斌一起杀了。张扬一不做二不休，控制那个女鬼，在学校搞出好几次自杀案件，渐渐的，家长都不敢让孩子来上学。后来生源越来越少，这地方偏僻，就逐渐荒废了。张扬索性住进荒废的校舍，挖地道盗墓，这座墓穴都被他毁得差不多了。女鬼冲出墓道，我们3个追在后面，一直回到刚才梯子下来的地方。原来梯子后面另外还有一间暗室，我们走了相反的方向，难怪找不到其他人。暗室里，2个中年大叔正坐在那喝啤酒，叶然被五花大绑，嘴里塞着布条，丢在一旁。这纯阴之血真能打开那间墓室，放心吧，我的本事你还不清楚吗？那下头是个大墓，随便搞出一样宝贝，都比现在这个墓室里所有东西加起来还值钱。嘿嘿，这次也是运气好，
这种罕见的纯阴命格，居然被我们碰上了。两人聊了几句，我才听明白，原来现在这座墓室的下面还有另外一座古墓，但是那座古墓的墓门封闭，需要纯阴之穴才能打开。这两个盗墓贼潜伏在学校里，偶然间听叶然在旁边打电话，说下个月是自己生日，这电影杀青就当给自己的生日礼物了。盗墓贼掐指一算，叶然的生辰八字正好是阴年阴月阴日，纯阴命格，这才设计好一切，绑了叶然到这里，用他的血打开墓葬。但是在那之前，他们发现我也在组里，而且道行不浅，就干脆摆了聚阴阵，用那些鬼物对付我。这地方阴气取之不尽，用之不竭。聚阴阵所化的阴灵根本打不死，凭那个小姑娘有多厉害，都要折在这。我站在他们背后鼓掌。厉害，那么请问这个阴灵来对付你，阁下又该如何应对呢？话音刚落，那个女鬼已经嘶叫着冲了过去，一束长发甩出，直接贯穿了其中一个人的心脏。另外一个盗墓贼见势不妙，就地一个打滚，转头朝墓室的方向跑去。女鬼追了上去。张扬，还我命来！张扬！我赶紧走到叶然旁边，伸手将他拉起来，刚把他嘴里的布条取出来，叶然就大哭起来，呸了一口：“臭死了！快带我离开这个鬼地方！”导演带着叶然从梯子上爬上去，小赵一脸紧张：“那鬼还会回来吗？”我点点头：“会的，清心咒只能维持一会，他把张扬杀了之后，神智又会消失，会回来杀我们。不过那张扬看着也挺厉害，应该能撑一会，懂聚阴阵，又能豢养这几个鬼物。张扬的道术也不低，只可惜走了歪路。”我们刚爬出洞口，果然地底深处隐隐传来了张扬撕心裂肺的惨叫声。我立刻从包里掏出令旗和铜钱，在洞口摆了个阵法。这阵法名为九宫遮阴阵，只能把那鬼物困几天。不过等几天后，纯阴之血的力量散去，聚阴阵就散了。到时候再给那几只鬼做场法事超度他们就行。叶然发起高烧，大病一场，拍摄只能暂停。我超度完恶鬼，警察下去把张扬的尸体带出来。年轻的小伙子一个个都脸色惨白，出来时呕吐不止，说从来没见过这么惨的死状。乔大师，这角色还是你来演吧，片酬翻倍。现在考古队进驻学校，咱们也没法拍了，只能换个地方。不过那个用纯阴之血打开的墓葬门是个啥门？那些考古队员不会出事吧？我摇摇头。纯阴之血比较特殊，一天只能取一次，第二次取的就没有阴力。叶然的血被张扬用在聚灵阵上对付我们，另一个古墓的门肯定还来不及打开，而且这种墓叫幽灵墓，专家很可能发现不了。不止专家发现不了，我们在那个古墓里转了几圈，也没有发现另外的踪迹。这种墓穴埋得很深，以密阵封锁，每月15阴气最重的时候才能露出一点端倪。张扬应该也是无意中发现的。如果血液中纯阴之力不够浓厚，也有很大的可能打不开。叶然虽然八字纯阴，但是他八字偏弱，石柱又在阴阳交汇之际，不算非常醇厚的纯阴之血。我倒是有个朋友，四柱八字全是最阴的，叫陆灵珠，为人也非常阴险。用他的血，啥幽灵墓都能开。不过这种墓，墓主既然选择了隐藏于世，那就让他深埋地下，不被打扰才是最好的方式。
我以为事情就这样了解了，导演却对我说的幽灵墓产生了极大的兴趣。天哪，原来这就是幽灵墓！导演握住我的手，眼神热切。乔墨雨，你必须得帮我。导演说他在英国有一座很大的庄园，庄园的园丁是个醉鬼，每个月都有一天喝得烂醉，说自己看到了一座幽灵古堡。导演没把他的话当回事，直到有一次，他自己也隐隐约约看见了一座古堡，隐藏在雾气当中，就和海市蜃楼一样。现在想想，那座古堡很可能就是传说中的幽灵墓。在英国，你在自己的土地上挖到古董，古董归属国家，但是是以市场价从你手中购买的。那座幽灵城堡规模宏大，里面不知道有多少宝贝。什么？出国？我很不想答应，但是导演给我开出了一个难以拒绝的价格。那就英国见吧。我拿起电话，喂，陆灵珠，我请你出国旅游啊。